6200股民开讲，股民的疑难杂症由老师来开讲。台股上周大涨近1000点，市场的氛围翻多，大户群也纷纷的归店，全力来冲刺年终行情哦。那台股呢，今天继续开高狭幅震荡，今天资金是大部分被航运还有航空股吸走 ，BBU 超级电容涨多的震荡，那资金又转回到了 CPU 族群，在找热点了吗？本周的新主流股谁有望接棒来冲？谁的架构已经有准备发动的态势？今天为请教分析师张家豪，阿豪老师好。娟姐大家好，我是阿豪。好，台股今天虽然狭幅整理，不过震荡盘小股更有表现空间哦。微软累积10月营收强眼股，今天还继续在涨，以及01呢午盘之后又再度发动了，股价创高无极限。哪些强势股短线比大盘更值得留意呢？今天为请教分析师曾英杰杰帅老师好。您娟好，全国的观众朋友大家好。好，我们看到12月开局之后，台北股市这波是急行军往上冲哦，是不是很多大户归队，准备来拼个年终行情呢？我先请阿豪老师帮大家来扫描一下，因为其实今天的盘是算是有点冲高之后，在平盘附近呈现狭幅度的一个震荡，但是看起来有不少的买盘是有回归啦，包含像外资就对台北股市是连6买的哦，今天再买超42亿元，投信呢也由上礼拜的卖转买，今天买超13亿，所以有自营商还站在卖方小幅的调节，不过外资的期货空单水位今天倒是有一点点的增加，目前净部位是增加到37000多口，不过依旧还是压在4万口以下。那我想请阿老师先帮大家看一下哦，因为新的一个礼拜开始了，行情有没有机会像上个礼拜一样一涨就拼1000点？如果真的说有机会啦，可能很多人想要来拼个所谓的年终行情，这波的一个大盘走势你怎么规划呢？好，在这个时间点呢，我觉得要把它分成2个部分哦。第一个部分就是有关于大盘的部分。那大盘呢，其实我们看一个重要的点位就好了，那叫做月 K 的軋空点，叫做23032。那23032呢，目前它是已经站上去了。那站上去的时候呢，就表示哇，这一只阔鱼它还走得真慢哦，已经走了好几个月了，还在这边阔鱼行情。它如果站上23032的时候，它要连到这个点的话，那一定是在创历史新高，这个没有问题。可是我觉得现在的重点，如果说你一直盯着这个大盘的时候，你应该会很后悔，因为会错过很多的行情哦。是。昨天呢，我们公司的一位同事，他到这个现场，他拍了这张照片给我。哦，这个是在日本的合掌村。哇，好梦幻的地方。其实很多观众朋友应该都有到过这个地方，或是说你有看过那个月历啊，所以他们在圣诞节的时候会有那个点灯。哦，那为什么要跟各位去报告这个东西呢？其实我是在这个公司在寻找这个赚钱的机会，所以我没有办法去到现场哦。可是呢，当他传这张照片给我的时候呢，我马上就很有感觉，感觉到什么？我这一节的通告啊，一样是2个礼拜，是。那我一下通告，马上就圣诞节了。好，那圣诞节之后1个礼拜呢，就是跨年了。对。那跨年对于我们这个台北股市来讲的话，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日子哈，所以我就写了这几个字提醒各位哈，当天空呢飘下了这个白雪的时候呢。股票它就是冲刺的季节，好，所以其实在这个时间点，我刚才就跟各位讲，你大盘的部分你要把它切割开来，不然的话，你如果一直在盯着大盘，一直在盯着外资的这个净空单的时候，其实你到时候会很后悔，因为会错过很多这个机会哈。是，所以这个股票在冲刺的时候，你有没有发现今天其实很多股票，啪一下直接都拉到这个涨停板，对，拉到涨停板。所以我在这个时间点呢，提醒各位，如果说接下来这3个礼拜要去冲刺。这个2024年这个新历年封关的时候，各位不要再用传统的一个这个基本面的一个方法，真的会来不及哈。那我提供在这地方，我们在实战上有一个蛮有效率的，叫做阿豪的效率交易。是，什么叫做阿豪的效率交易呢？我以前小时候我就看过这一张图片的。这张图什么意思呢？这只熊看起来很可怕，对不对？这个啊不是那个熊猫，不是台湾黑熊，也不是趴趴熊哦，这个是在那个北极圈里面的那个棕熊，那个棕熊一只啊，500公斤到800公斤，那么大，就像一台汽车那么大哦。那他们呢，必须在过冬之前呢，把自己养到那么胖，因为再来他们要去冬眠的。对。那所以其实他们在捕猎的时候呢，他们是吃那个鲑鱼。那其实鲑鱼，像你有去那个大卖场，你看到其实鲑鱼很大只哦，光是一个鲑鱼头就这么大只哦。所以在那个时间点呢，刚好就是鲑鱼它回流到上游要去产卵的时候。那在路上它会遇到了很多这个棕熊。
那我看到其实熊它是一种非常有效率的这个猎食动物。怎么说呢？这个啊，可能它没有把整个照相照出来哈。也就是说，我们一条河流在流下来的时候，不可能都是顺顺的，它一定会有类似一点那种小瀑布的感觉。那鱼啊，遇到这种小瀑布怎么办？它就要想办法跳上去，往上跳。那像这个熊啊，它就会在这个小瀑布的那个边边，它就蹲在那边等。等到那个鱼上来的时候，它嘴巴刚好张开，嚯着，就会咬到鱼了。直接鱼就跳到它嘴巴去了。对。那其实这个我们在交易员的过程，交易员的培训当中，这一章是非常重要的，因为这个是表示你在交易的时候到底有没有效率的一个衡量哈。那我们怎么知道说这个鱼它会跳到这个水面上啦？其实阿豪早就帮各位去准备好了，这个就是阿豪的这个股价3部曲。如果说新的观众朋友可能看到比较陌生，但是我们的老朋友应该对这个都非常非常熟悉了。鱼要什么时候才会跳出那个水面呢？我们用一个最简单的，我们就把 MACD 的零轴当成是那个水面，也就是说，如果那个鱼呀还在水面下的时候，其实不用去瞎搅和，你会浪费很多的时间在那个地方。那如果说鱼呀已经跳出这个水面，就好像股票的 MACD 已经来到0轴以上的时候，就表示在那个时间点，其实你去买哪一档股票是很容易赚得到钱的。所以帮各位再整理一下 ，MACD 大于0，KD 大于50，大于80，这个就是接下来这3个礼拜，法人或是集团他们在冲刺这个2024年新历年封关的时候，一定要去锁定这类型的股票。我举个简单的例子给各位像6442的这个光盛，你有没有发现？它在平盘这里，突然之间啪一下子，对，这啪上来的话，一张是5万块，2张的话就10万块。是。所以在这个时间点，你就把它想象成它就是一只鱼，它突然跳出水面的时候，你在这个时间点去抓住它的时候，各位才几分钟的时间，一张就5万了。所以我觉得在这个时间，你接下来这3个礼拜一定要把握住这种效率的一个交易法。那这样子上来一张是5万嘛？可是，如果说我们用这一个去看的时候，对，其实你如果把它运用到这个周 K 的时候，你会很惊讶2张就超过40万。为什么啦？来，各位，我是站在第一线辅导投资人，所以我带给各位的都是在实战上的一个技巧是，这个是光盛，这个是周 K。那周 K 我们在看一档股票的时候，你去检视它，其实光盛它从头到尾 MACD 一直都在0轴以上。换句话说，这一只鱼一直都是跳上来水面的一个情况。那你什么时候要去捕捉它啦？是不是 KD 大于50？好 ，KD 大于50，是不是从这个地方？是不是它沉到50以下，你不用去理它？可是当它浮到这个50的时候，从这个地方对上来的时候，就是在这里。这上来的时候，各位，这个1张就超过20万，2张的话就40万。所以你对照那个时间点，其实这就有点有一句话叫做一叶知秋。当一片叶子掉下来的时候，你就知道，秋天已经到了。当 KD 来到50以上的时候，你就知道，人家已经要开始做这一档股票了。所以在第一时间切入的时候，你就有点像是那个熊啊，在那个地方等到它跳上来的时候这是不是就比较有效率了好，那再来的部分就回答我们观众朋友一个问题因为今天在盘中的时候呢，有一位姐姐，她传 Light 给我。各位，你扫描 QR code 啊，你是可以随时传 Light 给我的。他问我一档股票，叫做2303的联电。联电啊，好，2303的联电，你就会发现奇怪，为什么大盘不管怎么样，它好像都一直在往下走。那各位，你有没有发现 MACD 是不是在0轴以下？有没有？那其实跟联电有一个兄弟档叫做6770。6770的力积电。你也会觉得奇怪，好像就大盘不管怎么走，它都是往下走，深不见底。有没有发现？其实它就是在这个 MACD 是不是都从这个地方一直都在0轴以下缴获？所以如果说你把它放在这个0轴以下的股票的时候，我会觉得真的会浪费掉很多的一个机会点。那比如说同样的这个联电啊、力积电啊，比较低价股嘛，那你去转到像3234的这个光环。3234的光环，我们在看一档股票的时候，有没有发现 MACD 是不是从这个地方来到0轴以上？对不对？来到0轴以上的时候，你把它对上来，其实从这个地方到今天，
光环好像到最后差一档，好像差一档，踢个赌，江波赌，对，它差一档就涨停板，是，对不对？那你如果说把它放远，从这个 MACD 从这地方浮到0轴以上的时候，其实它已经35%了。对不对？已经35%了，100万的话已经多了35万了。所以这个就是好在这一节通告，我觉得带给各位比较重要的实战就是好的这个股价3部曲 ，MACD 来到0轴以上 ，KD 来到50以上，这种是多头，你就把它想象成，这一只鱼它已经跳上来了，是，你就不用把这个资金把它放在这种还在0轴以下的这种股票，好像联电、力积电或这种的话，其实你在第一眼就可以去筛选掉很多。可能会浪费掉你很多行情的这种股票了。好，那所以我们目前看到了盘面当中，阿老师提醒大家，想要拼这个年终行情，效率交易是非常非常重要的。所以怎么去找到这些呢？已经准备浮出水面要跳上来的个股，有没有一些更好的方法呢？有3个步骤，是把这3个步骤把它做扎实哦。第一个叫做选股，第二个选到的股票叫做要把它锁起来，锁起来不是说拿手把它锁起来，而是加到你的自选股里面。再来的部分就是选进场点，那进场点用好的这个股价3部曲，这个就应该难不倒各位。所以一个步骤一个步骤来。在选股的部分呢，其实我自己在操作的时候，我也是依循着选股、锁股、找买点。所以我只要上我们这个1600股民开讲的通告啦，我都会把这个盘后选股啦，把它放到我们 Light 的这个记事本。Light 的记事本怎么去看呢？老朋友直接按记事本如果新朋友的话，你再多一个步骤，手机先扫描这个 QR code， 扫描 QR code 加到 Light 之后呢，这里会有4个按钮，我在手机的最下面有4个按钮，记事本就在右下角这里。你右下角这个记事本，你把它按下去的时候，我已经连续放2天了，2天的这个盘后选股都在这里面了。那请你每天把这个盘后的选股啦，把它锁到你自己的这个自选股里面。因为这些通常等到它鱼跳出来的时候，啪，很容易就直接涨停板那至于说比较详细的操作教学的话，那各位左上角的这个178直接给它按下去，我们一起加油。好，我们看到年末呢，虽然指数的行情这个表现相对是比较整理，但是很多个股早就压不住了，率先冲出去。想要知道盘面当中哪些个股已经准备要进行一个发动，从形态的角度怎么去找到这些个股的清单？阿浩老师的一个股价3部曲的这个方法，怎么去帮大家判定所谓的进出点位？如果想要做更进一步了解的话，可以在老师的群组里面有更多包含了选股的清单，还有包含了在盘面当中的一个进场买卖的操作教学，都会在其中呢来提供给大家作为盘面当中的参考依据喽。好，那等一下回来再帮大家来做注意了，因为最近的盘面当中，软体股表现非常抢眼，微软呢11月份的营收再创高，这些资讯服务软体族群是年末骑兵吗？如果说未接来做观察，是不是刚刚转强，后面空间都还有肉呢？广回来为你请教杰帅老师。回到1600股民开讲，看一下今天台币表现的部分。今天中场呢是贬6.2分，收在32.47元，还是守住了32.5的一个关卡喽。好，那回到盘面来请教杰帅老师。杰帅老师，我们看到最近的一个 K 线，其实指数连续3天都呈现一个小十字黑 K 的一个整理。那大盘的一个整理会整理到什么时候？整理完之后你会怎么看？行情会怎么走呢？好，谢谢庭轩哦。我们先来复习一下今天整个台北股市最后的表现，其实是上涨79点。那之所以会形成的一个所谓的黑 K 棒十字线，是因为今天开盘的时候已经开高94点，但是收盘的时候只有涨79点，所以它是一个黑 K 棒哦。因为开盘价高于这个收盘价。那连续3天的黑 K 棒到底对大盘有没有影响嘞？我们就逐一来做说明哦。首先，今天这个黑 K 棒呢，这盘中的时间它是有稍微破了5日均线，但是很快又收脚上来代表说这个5日均线其实就有守住。那么大盘在这个地方到底到封关有没有机会继续的往上攻？我认为机会非常大，主要原因是这个底下的 MACD 它目前是一个刚刚形成黄金交叉的状态，而且上个礼拜其实涨幅已经有到1000点以上了。那之所以会在这几天呈现黑 K 棒的原因，我说过了，吃多东西了总是要消化一下。
才有体力再继续吃嘛。哦，这个每天大鱼大肉啊，任何人都受不了。所以在上礼拜我有解释过，短暂的整理只是为了未来走更长远的路。所以呢，我仍然乐观的看待这个整个大盘，看好到这个至少封关日哦，我都认为大盘是没有问题的哈。但是重点还是在于选股啊。其实大盘之前在11月不好的时候，我也说过了嘛，选股不选市嘛。那选股呢，当然选强就不选弱嘛。如何做到选强不选弱，这个当然就有美感有技巧。而这个技巧我们每天都在节目上跟大家分享。我说过了，我们要首先去思考一档股票为什么会涨，为什么会成为标股。一档股票会涨的第一个理由是什么？最重要的理由是什么？跟我们去思考过。当然，它就是必须是多方趋势的股票嘛。那当然口说无凭，我们也没办法用感觉去判断说哪一档股票是多方趋势，一定要有个依据。那我的依据是什么？我的依据就是来自于 MACD 嘛。一档股票 MACD 只要形成黄金交叉，我会认定说这一只股票目前是多方趋势，每一只股票都一样，我都会这样认定哦。那当然了，如果说你想要再积极一点，找到所谓的一个标股的话，那你就要更密切的注意这只股票到底有没有人气。所谓的人气是指有没有人在买，有人在买的股票，基本上它才容易大涨。一定是这样的嘛？股票是人在操作的，那当它大涨的时候，基本上代表有人在买，那后面就会引起更多人关注，更多人的这个买盘介入。所以呢，当突破整理平台的红 K 棒出现的时候，你就要开始注意了哦。尤其是这种红 K 棒啊，它特别醒目。等一下我会告诉大家什么样醒目法，我只要正常人一定都看得懂哦。那当然这两个条件结合在一起，就是我们所要选的股票。只是呢，我们不可能说每一只股票都会检查，所以我们如果要快速找到这种股票的话，还需要借由这个人工智慧运算的方式，再搭配我们的技术分析的逻辑，我们才能够在第一时间这一眼就看到这个强势标股，而且底部起涨马上就可以做进场哦。我说过了，近期这个行情虽然闷一点，但是如果投资朋友你们真的找不到好股票的话，要锁定每天股民开讲节目并且最好是加我的 LINE， 因为我就是标股的代言人我们今天来讲3只股票，都哥看了就知道首先第一只股票跟大家讲的是微软4953的微软。各位仔细看一下这只股票，它最近表现相当不错来，各位，那要怎么样操作这一档股票呢？刚刚我教大家的方法，我们来验证一下首先，这一档股票它是在12月初的时候，它的 MACD 形成黄金交叉，这是第一个步骤嘛，对不对？我说了 ，MACD 黄金交叉就是多方趋势的表现。再来有人买的股票一定会涨，就是这一根红 K 棒。这根红 K 棒就是突破整理平台的红 K 棒我经常喜欢用开玩笑的口吻说说什么？我说只要你把9拿不拓汤，你怎么对跨位？你看这根红 K 棒多么明显，这里底部打底完成之后，这一根红 K 棒，我相信正常人都看得懂，它就是一个突破整理平台的红 K 棒。就算这根红 K 棒你买在最高点，上个礼拜你也能赚，今天还是可以继续赚，对不对？我讲的没错吧？所以如何买到这根 K 棒，那就要靠这个 AI 人工智慧的帮忙了。各位，12月5号那一天，它的趋势翻多之后，12月6号第二根就第二根这里又出现了一个所谓的买进讯号。所以呢，我们在上个礼拜5的时候，其实就已经在我们的 Light 的记事本里面有跟大家事前的做预告。好，那事前做预告的目的是为什么？为了要让大家能够跟上车啊。那我讲过了，我们这个 Light 每天都会跟大家在下午4点钟的时候分享2只股票。那这2只股票基本上各位你只要看到，你们基本上都可以去做买进而且我只提供2只股票，为什么要提供2只而已？因为这才代表我的专业。如果说我一次给你200只，甚至于给你300只，那有什么用？有给跟没给一样，你还不是要一样慢慢自己去过滤、自己去筛选。所以我只坚持只给2只股票，跟其他的这个分析师的做法不一样啊。那今天盘中的时候呢，我们其实在4点的时候，刚刚节目的广告中的时间，听今天有稍微去看一下这2只股票，跟大家分享一下你所看到的。好，老师已经帮大家公布了2只这趋势刚翻多股票，一档是比较高价股票，500多块的股票，另外一只则是100元以下的中低价股，今天是只有80几块的股票。OK， 好，各位亲爱的股民们，如果说你的资金部位比较大的话，我建议你去锁定这个500块以上的股票因为这个通常这个高价股只要一发动它这个爆发力都会很强。那如果说你的资金部位没那么大的话，也没关系，我准备了另外一只比较中低价股的80几块。那2只股票基本上你都可以布局，什么时候布局？明天其实就可以布局了，而且呢完全不需要花钱，只要你现在扫描这个 QR code， 然后呢到我们 Light 的记事本你去看，马上就可以看到这2只股票到底是哪2只股票可以让你在明天布局。我说了，你现在找不到股票的投资朋友，你更需要我的帮忙，而我帮忙你的方法就是帮你找一些好股票让你去布局嘛，对不对？好，这是第一只股票。再讲第2只股票，上个礼拜跟大家提到过了，这个叫利基。各位，我们来验证一下这上礼拜才跟大家提到过了。上礼拜我在讲的时候，我说了，它也留了一个很长上影线，这个卖压消化的非常棒，因为卖压消化完毕之后，它才有机会再喷出。果然今天继续涨。这上礼拜5的事情我才跟大家讲，这个卖压没有关系，它只是一个获利卖压。那真正可以买的时间点，应该是在11月底的时候 ，MACD 黄金交叉之后呢，这一根 K 棒基本上就可以进场。如果这根 K 棒没进场的话，我相信这根 K 棒已经够明显了吧？它是一根大红棒。
这大红棒我说过了，你只要看到大红棒，就代表有人大量在买进，有人大量在买进的股票，你不用怕，绝对死不了。为什么？因为有人敢大量买进啊，而且你买的张数不见得会比这些人多，人家都敢买的，一定有什么原因嘛。对，所以我说股票呢是人在操作的。当有人敢大量买进的时候，而且 MACD 在黄金交叉的情况之下，你买进去基本上8、9不离10，你都可以轻松赚钱。好，那如何去找到这一档股票？2000只股票，我怎么有可能第一时间就找到？当然要靠这个 AI 的帮忙。AI 在这个11月29号它趋势翻多的时候，它马上就显示出来了。然后12月05号的时候，就是上个礼拜的时候，44.45元，它在这个箭头出现的时候，我甚至于在礼拜我告诉大家，盘中有低于这个44.45元，你都可以买进，对不对？那你说还会不会继续涨？当然会啊，因为它的卖压消完毕之后，今天开始出现红 K 棒，而且趋势在多方，所以它会继续涨。同一时间，我们也在这个12月5号呢，有跟大家事前的做预告。我讲过了，只要在股民开讲，我敢讲的股票一定都是事前预告，绝对不是马后炮。好，这第二支股票再来讲第三支股票，这一支股票更好验证了这是上个礼拜应该是说我不知道讲了几百遍了，不要说几百遍，我不知道讲了几遍这一档股票叫302901，各位可以看一下11月中旬的时候趋势翻多嘛。这一档股票趋势翻多的时候，你就可以买进了 MACD 黄金交叉的时候。但是如果你要确定说这一支股票会飙的话，应该是在这一根 K 棒特别突兀的红 K 棒的时候，你就应该要在尾盘的时候买进，或者是这一根 K 棒尾盘的时候买进，甚至于上个礼拜，各位在礼拜4的时候它出现涨停板的时候，我告诉大家什么？各位节目中我说的非常清楚我说这个就是一个很明确的点火的攻击讯号。果然在上个礼拜又是一根涨停板，各位这里有一根涨停板，那这里也是一根涨停板。在这根涨停板出现的时候，我告诉大家什么事情？我说这就是一个点火的讯号只要眼睛把酒无脱汤，大概都看有这种突兀的红 K 棒，就是有人大量在买进，有人大量在买进的股票，就会引起更多人关注，就会有更多人买。所以这个时候你跟着上车，真的胜率就会非常高今天果然呢，不负众望，又再涨了大概5%左右。那这支股票如何布局才是正确的呢？正确的布局方法应该是在11月20号的时候，106块你就可以买进了，现在已经飙翻天了。然后11月25号的时候，115块半。这里又出现一个箭头向上的讯号，你看到没有？这已经快变妖股了，已经涨幅已经来到了47%，代表说你的1000万资金，如果在11月20号买进的话，你现在已经赚470万了。而这支股票，我们也在这个箭头出现的隔天，也就是11月26号的时候，赶紧跟大家分享。分享的目的是为了什么？要告诉大家赶快跟上脚步，赶快跟着我们来操作。所以我说了，这些股票我们都是讲在前面，然后公开的在这个全国观众面前跟大家来做个验证，做个分享。所以这些股票或许你当时可能没看我的节目，你没跟上，没有关系。但是今天你就不要再错过了，因为我们每天帮大家选的股票，绝对是想要帮助你这个顺利的在这个股票市场里面成为赢家，我们才会选这些股票。坦白讲，我们害也没意思嘛，一定是希望你赚钱嘛。你赚钱的话，你才会让更多的好朋友来看我们这个节目，支持我们这个节目嘛。那加入我们的 Light 其实也不用钱，那当然你也可以参考看一下我们今天所选的2支股票，一支500多块，一支80几块。除此之外，在我们 Light 记事本里面还有很多重要资讯，像每天早上9点半，我会提供一份大盘的技术分析研究报告给大家做一个参考大盘的方向，现在我来看是没有问题的。我诊断的结果是认为目前还是多方趋势，还是多头格局均线排列那至于到了下午3点半，每天的直播教学影片格外的重要。为什么？因为我们股民开讲时间，其实坦白讲只有10分钟左右的时间我根本就没有办法做一些比较细的那个实战操作的一个教学。但是实战重不重要？实战当然很重要。各位，你们来股市是来求学问的，绝对不是，是来求财的。求财的话就一定要实战，因为钱不可能从天上平白无故的掉下来。既然要求财，就一定要实战。那实战的技巧重不重要？当然重要。买点重不重要？重要啊。卖点重不重要？重要啊。01的买点在哪？01的卖点在哪？重不重要？当然很重要。这些实战的操作教学都在我的直播影片里面有，而且今天还有第4支股票，因为股民开讲，我顶多只能讲3支。第4支股票，你想要知道是哪一支的话，准备要起涨、正在起涨的股票是哪一支的话，直播影片里面也有。那至于每天精选底部起涨个股，我刚刚讲过有2支，一支是500多块，适合这个资金部位大人做；一支呢80几块。那各位都可以做一个参考，明天就可以布局。如果看到这2支股票呢，很简单加入我的 Light 就可以了。来，如何加入？第一个方法扫描 QR code， 第二个方法透过 ID 去搜寻小老鼠 A957， 这2个方法都可以找到我之后，最重要的一件事情就记得一定要马上按888。按888，输入 Enter 键，把它按下去之后，1秒钟的时间，我就会把我今天所录制的网络直播教学影片传送到各位你们私人手机的 LINE 里面，你们完全不用花费任何的时间去找寻我的这个影片连结，也不用花费任何的力气，都可以看得到我的影片连结那至于今天记事本里面，我再讲一遍资金部位大人赶快去看一下，到底500多块股票到底是哪一支股票？另外一支股票80几块，
投资朋友，如果你有兴趣的话，想要跟着进场布局的话，记得加入 Light 的时候到技术人看一下哦，今天的另外一只80几块的股票。那人工智慧的一个选股教学影片，我已经录制完成了。想要索取的投资朋友，直接加 Light 回复888，1秒钟的时间就会传送到各位10人手机的 Light 里面。欢迎各位踊跃的来加 Light。好，想知道两只趋势多方股在结算20天做的面已经做正式公告喽。